巨大的浩劫粉碎的不只是整个世界。索尔酋长可说是当今最强大的萨满，离开了他的子民，寻找从源头阻止浩劫的方法。在他离开的时候，兽人勇士卡尔洛斯地狱猴成为了部落的新酋长。虽然对巫妖王所取得的胜利使他在兽人之间广得人心，但卡尔洛斯鲁莽的领导方式使得他和其他部落的领袖们产生了裂痕。杜洛塔的天然资源既已耗尽，卡尔洛斯打算取得他的子民存活所需的任何物资，不顾任何人的反对。对部落来说，一个危险的新纪元开始了。只有像你这样勇敢的兽人才能贯彻新酋长的意志，并确保你们族人的优势地位。Droho，虽然希瓦纳斯女士和她的被遗忘者终于完成对巫妖王的复仇，但他们在北列境的黑暗圣战也损失惨重。在愤怒之门一役，大药剂师普崔斯的背叛让被遗忘者的可怕瘟疫同时散布到联盟和部落之中，并造成了灾难性的后果。希瓦纳斯并不知道普崔斯和他的恶魔盟友瓦里马萨斯控制了整座幽万城，结果被遗忘者为那些背叛者的暴行背了黑锅。虽然最终夺回了幽万城，但希瓦纳斯和他的追随者们仍然背负着普崔斯留下的沉重罪名。被遗忘者必须向不再信任他们的其他部落成员们证明他们仍然对部落保持忠诚，并洗刷他们所谓叛徒的名声。为了这个目的，希瓦纳斯强化了位于提里斯法林地的防御，并使他的不死军团准备好因应任何的变故。身为被遗忘者的一员，你必须使用自己的机智和恶毒来杀掉任何对希瓦纳斯的统治产生威胁的人，不管是人类、不死族还是其他生物。自从多年前从荆棘谷被放逐，暗毛食人妖们一直试图在部落的不同种族之间开始新的生活。在大酋长索尔高贵的领导之下，沃金和他那些凶猛的食人妖们终于找到了他们一直在寻找的荣耀和目标。但是现今在卡尔洛斯地狱猴刚愎自用的统治之下，食人妖们担心整个部落会从内部瓦解。沃金知道，不管是部落内部或外部即将面临的威胁，都需要像你这样机敏的食人妖才能奋战并保护部落的荣耀。恐怖的悲剧降临在牛头人的部族之中，使他们对部落坚定不移的忠诚动摇了。新任的兽人大酋长卡尔洛斯地狱猴和他们钟爱的酋长凯恩血提之间所产生的意见不合，导致了两人之间的决斗和凯恩的死亡。同时，卑鄙的马加萨恐怖图腾
趁机对雷霆眼发动了残忍的攻击，试图取得对雷霆眼的控制。不过，凯恩勇敢的儿子贝恩血提成功地击退了恐怖图腾的攻击，并将余党驱逐到最遥远的边境。在贝恩充满希望的领导下，牛头人们正准备平复伤痕，并重建部落中诸多不同势力的平衡。为了这个目的，新一代的牛头人组织日行者起身带领他们的人民步向新黎明的光辉以及重生的诺言。身为莫高雷英勇的族人，你必须撑起你们人民的荣耀，并保卫你们祖先的大地。你好，过去几年之中，永恒的奎尔萨拉斯经历了前所未有的改变。血精灵们遵从着疯狂的领袖卡尔萨斯逐日者的意志，引导危险而不稳定的魔法，把他们神圣的太阳之井转变为无法言述的邪恶通道。虽然卡尔萨斯和他那些恶魔主人最终被击败了，在太阳之井的内部发生了另一种转变，一个垂死的纳鲁牺牲了他的生命精华，重燃太阳之井，使他再度成为神圣能量的泉源。现在，血精灵的摄政王洛索马塞隆见到新曙光为子民们从地平线升起。随着时间过去，太阳之井的圣光也许能使血精灵受诅咒的状态痊愈，但是许多人仍然对努力获得的秘法力量紧抓不放。身为仅存的血精灵之一，你必须为保护奎尔萨斯而战，并拯救这个古老种族的灵魂。为辛多雷带来荣耀。机智狡猾的凯赞哥布林几个世代以来都过着相对和平的日子，虽然一部分的哥布林曾在第二次战争中和烧杀掳掠的兽人们站在同一阵线，但大多数的哥布林们都在联盟和部落的冲突中保持中立。在腐败但异常富有的贸易亲王统治下，哥布林们在南海的岛屿上为自己建立了如同天堂一般的乐土。他们在工程学上的天才成就和庞大的贸易舰队，使他们岛上的首都凯赞成为科技上的一大奇迹。但是现在，当元素们亲自在愤怒中席卷整个世界，哥布林的机械天堂也将受到考验。不用多久，命运就会迫使他们在一场改变世界历史的战争中选边站。这里的人都看不起我。